大家好，我是武一张鹏。你现在呢，是不是感觉到你的嗓子会出现不舒服？有的人感觉到嗓子这里发紧，有的人感觉到喉咙里发痒，想咳嗽，咳痰又咳不出来，还有一些人呢，感觉嗓子里老发劲，甜甜的，完全的不舒服，很难受。像这个季节呢，就是我们嗓子的问题多发的，而且呢，我们的肺呢也会出现干燥的。我们要吃一些白色的，比如银耳，还有百合、梨，然后煮水多喝一喝来润肺。润肺了，对于我们的嗓子呢是非常好的。同时呢，咱们自己还可以给自己去进行调理。下面呢，我给大家教2个小方法，大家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一起来做。有这一方面的人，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认真的把这个视频学一学。也可以呢点赞收藏分享出去，帮助更多的人呢解决痛苦。第一个方法呢就是找到我们的锁骨锁骨对着这个窝这个窝呢有个天突，天突这个位置呢就是专门调理我们嗓子不舒服的，像上面说的咳嗽啊、发痒啊、发干啊，然后有痰咳不出来呀，都可以用来调理。把你的大拇指对着去轻轻的按就可以。不要用力，慢慢的在这里按揉。一般情况下，我们做个3-5分钟，你这个嗓子呢就会很舒服。而且呢，做完了以后呢，再用手来捏一捏天突这个位置，看看有没有结节。有以上这些问题呢，这个地方捏着有小硬包或者有一点小结节，一点一点的，那我们轻轻的把这个小堵的小结节给它慢慢的揉开，这样捏着揉一揉。好。这个做完以后呢，那我们下面要做什么？要用手从你的脖子这个地方轻轻的拽它，就像揪痧一样。这个不需要用力，你只需要把手呢轻轻的捏着你的皮肤，慢慢的滑动就可以，就这样去拽。你拽它呢，它能出痧是更好的，它如果不出呢，也不用刻意。当然你拽完以后会很舒服。中间这个拽完左边，这一侧也要去做，可以换个手。这样一直做到脖子这里。好，这是第2条，第3条在右边，也是1、2、3、4、5， 1、2、3、4。有的人呢，可能上火比较严重，嗓子疼的比较厉害，一拽这个地方就开始出了3道红红的，那就出痧了，很正常，它自己慢慢会消的。自己不要用力，慢慢去做就可以。大家根据我的方法去做，那你的嗓子很快就舒服。坚持做个2-3天，嗓子不舒服的问题可能就好了。有的人比较严重，多做几次，再配上喝一些秋梨水啊、百合、银耳水啊，都可以。好，有关嗓子的问题呢，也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老师进行交流。谢谢。大家好，我是武一张鹏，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推肺经的方法。很多人问我嗓子不好、咳嗽或者肺气不足、容易疲劳怎么办？我的回答就是让他去推肺经。很多人呢，他不知道该怎么操作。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把这个简单的方法为大家讲一下。我们推这个位置呢，就是把我们的手臂伸出来，伸出来以后，从我们的肩关节这里，好，你就是肩关节最上面这个地方就可以，这样我们比较好找。手掌放在这里，然后向我们的大拇指这个方向去推。好，开始。好，我们这样做的话，一般做多少次？做的少了的话，也没有什么效果，也不是很明显。我建议大家最少做100次，就是你每天这样去做100次，做完了以后呢，你能感觉你整个手臂它会发热，而且是温热的。这样的话，我们才能做出来效果。我还有人问，推多久才能见效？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有的人呢身体比较好，恢复的比较快，有的人的问题比较严重，然后恢复的比较慢。所以说根据自己的情况坚持去做，方法简单，坚持是最好的疗效。做完一侧也要把另外一侧也要做一做。好，
如果你肺气不足，容易咳嗽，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和我私信，谢谢。大家好，我是武医张鹏，今天为大家分享调理我们嗓子疼痛、干咳、嗓子发痒，或者是上火引起嗓子痛的。好，下面呢，大家跟着我一起操作。首先呢，我们找到要做的位置，在我们的大拇指的指甲外侧，然后0.5这个区域，然后用手指进行刮，轻轻的。如果随着你的症状特别严重，那么你这个位置呢是很严重的，是很痛的。好，刮完了以后换另外一个。好，继续。嗓子不好的一定要刮一刮，指甲根旁开0.5啊，刮这一条。嗓子不好的刮一刮。有的人嗓子不好，假如你是上火，可能会刮出来是红色的血泡，要么你是寒，刮出来有的是白色的泡。好，刮完了以后，把手搓热，放在我们的嗓子这个位置，然后进行放着。放多久呢？放个3分钟左右，或者是你的手很热，直接的就可以热传到我们后面大椎这个位置就可以。如果说传不到，那么我们把2个手叠加在这样放着，一个放大椎，一个放前面，这样的话就会更快。好，一般情况下你能做个1次，差不多很快你的嗓子痛、咳嗽或者咽炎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大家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和我私信，谢谢。嗓子上火导致你的红肿，还有一些人上火比较严重了以后呢，声音嘶哑，说不出话来，甚至呢嗓子疼痛、吞咽困难。像这种情况呢，今天一定要跟我学会这个方法来进行调理。大家好，我是武医张鹏，大家可以点赞、收藏、分享，帮助更多人来去受益。首先呢，我们这个方法是干什么？刮我们的大拇指的指甲外侧，然后旁开一点这个区域。好，大家可以找一找啊，我给大家去看。先找到你的大拇指的指甲，找到大拇指指甲，然后稍微偏外一点，在你的指甲根这个地方，这个区域，我们用什么？用你的手指甲，如果很平，轻轻的去刮；如果手指甲不平的话，可以找一个刮痧板来去刮它，或者是用你家的汤勺，就是比较圆，然后涂一点油，轻轻的去刮。在你刮的时候呢，就这样，很多人会出现什么？出现泡，有的人呢会出红色的水泡或者是血泡。像这种情况，就是说明你上火比较严重。当然，我们受了感冒也会导致你的嗓子哑或者嗓子不舒服的，刮出来是白色的泡。我们去给它刮。有的人呢，刮的泡是小的，当然有的人非常大。当你出泡了以后呢，力度更加的轻。好，不要把泡给它刮破，把皮给它刮破。当你出泡了怎么办呢？第一个就是说不用管它，让它自己消了就可以了，它会代谢掉。另外一个，水泡比较大，我们可以拿一个针，轻轻的给它扎一点点小破口，然后把水泡自然的出来就可以了。好，我以前嗓子很难受的时候，把这个地方刮出来一个特别大的血泡，这个嗓子立马就会非常的好。而且刮完以后呢，上火比较大，它火就往下走了，往下走干啥呢？第二天就排便，它就会困难。当然了，它基本上到中午，它就好了。就是说我们的肺呢是主速降的，然后它把你的火给你降下去了，然后再排出来，整个人呢就会很快就好了，大概2-3天的时间，嗓子就全部好了。好，这个方法非常的好用，就是刮我们大拇指的
外侧。做这个呢，你们一个手指甲就是一个大拇指做完，要把另外一侧也要做一做。好，另外一侧同样也是找到甲根，甲根外侧一样的，好，轻轻的去刮。有些人不出泡，但是在这里面会有什么呢？会有一个结节，然后这个点呢也是非常痛的。好，大家一定要认真，我给大家这一次讲的非常的详细。这个方法呢，我们随时随地都可以做。如果你嗓子不舒服，你就可以用指甲轻轻的在这里，你坐在那里做，谁也不知道你干啥，做一做，哎，嗓子好了，是不是？大家可以试试啊，我说的方法你都可以去验证。好，你看我最近几天确实是上火，然后呢嗓子不舒服，上火了以后呢，你看我刮了几下，轻轻的它就开始红了。如果我再继续刮呢，它可能会更红，甚至出现红色的小泡。好，这个2个点看到吗？1个点、2个点，这是能出泡的。等一下拍完视频，我可以给它好好的刮一刮，刮一刮，把我的火也给它去一去。好，如果大家嗓子不好，或者是上火了、受寒了导致的问题，来我们就按这个方法。这个节课呢就讲到这里，大家想学习更多的养生方法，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或者在视频下方评论。